看完这个视频，你要是能忍住不哭，我就倒立谢着。切，奶奶，你这吹吧，怎么会有地图宝玩家玩哭？这个地图可不是一般的地图。不是一般，难道是二班的地图？才不是，这个地图可是作者花了三天三夜才制作出来的地图，里面有很多心血，但更多的却是回忆。切，你就少吹牛了，不管什么地图都不可能把我柚子感动哭。那你要是哭了呢？我要是哭了，我就大力吃奶糖。这个是你说的，接下来就让我们来观看迷你玩家的浪漫吧。最开始是迷你最常见的方块，但是有一些已经离开了我们，最常见的草块、沙块、黑金石，它们都已经被删除了。最让我怀念的还是以前老版本的钻石黄金，我永远忘不了第一次发现钻石，用它做成一件一件装备的心情是多么的开心。那时候的我们还只会见火柴盒，但我们却很快乐。小伙伴们，你们是迷你世界的老玩家吗？都玩迷你世界几年了呢？如果你们是老玩家，就点个爱心收藏本视频吧。等你想他们的时候就回来看看，这里是迷你新出的符文矿石，只要挖掉就会出现符文怪，相信很多老玩家都不认识了。接下来是各种各样的圆形木块，在新版本中改变最大的就是木块了，它们从方块变成了圆形，同时还新增加了很多三角形木板，往后就是各种各样的星光包子，但是迷你已经没有捡到了，只能用手撸它们。再往后就是地心门框，它已经不能再召唤地心传送门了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还记得怎么召唤地心传送门吗？接着是在拆模版本更新的方块咒眼，用手挖掘会扣血，但我们只要用上液化剂，它们就会变得透明的。再接着是建房必备的硬沙块，在新版本中它们已经被水泥块代替了。然后是各种各样的电路、电能块、电线、开关、感应板，在新版本中这些电路已经被删除了。而不知不觉，我早从当年的萌新变成了现在的大神。最后就是迷你各种各样的树叶。还有生物，羊被替换成了小鹿，猪被替换成了羊驼，鸡被替换成了嘟嘟鸟，狼被替换成了狐狸，蜘蛛被替换成了蝙蝠，就连稻草人都被删除了。小伙伴们，你们还记得当初带你入坑的玩家是谁吗？他们还会不会上线玩迷你呢？最后再问大家一个问题，你还记得你第一次进入新手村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奶糖。大家好，我是柚子。好感人啊，小伙伴们，那个曾经带你玩迷你世界的人还在吗？柚子，我就说你会哭吧，毕竟这个视频只有老玩家才能看得懂。小伙伴们，你们是迷你世界的老玩家吗？是的话，玩迷你世界几年了呢？最后念出我们那句口号，